2022年7月27日，一只钓知识班悄悄乐。本次视频感谢美强企业有限公司徐董独家赞助播出。难得徐董大驾光临，看来今日要全力以赴。今日钓场水色不错，而且流水也可以，看来今日钓况应该会不错。大盘好像变多了。压管的，让它压管停在人碰了。我家进谁不在啊？我食这是较低。哦，两支拢钓啊！哦，一支多啊，一支好像10班。下岗下班了，下班了，这个下班。又个又个，哇，中了！跟你讲到有诶，卖欢乐啊，免欢乐。既然先搞朋友去啊！看这激烈的反驳力，
哦，大只梦啊，哦，这都好食，好食，这个梦啊，这叫大只的梦啊。袂，这种大只的，这种大只我会留下来食。今天小鱼就交给徐董处理了，居然钓上了1斤大小的章鱼哥。这可以，这给黄石斑，我嘛是钓啦，我嘛是。啊，奖金好高啊！我第9爱。啊，哎，我们汤，下来了。哇，这顶高高的叫我。加了这是。久了。白色的，嘎啦嘎叽。啊！来见我啊！见我不都见。做人干的是一个叫。哦，好呀！哦吼吼！我见我啊！不叫鱼呢？哦吼，上干了！上班呢？哇！哦，大尾哦！好大，快点来！是啊，哦，要见迄个先去这个先看。哇！哎，这个歌系咁。我幫。貼住攞下袋喎。钓啥？哎呀！有啦，这嘛是有做钓啦。嗯，对啊。妈，哇，黄石斑哦。下黄石斑哦。较少了。此时也该收拾准备回港了。
会打归为原子。我开转来啊！哎，转来再转。这只章鱼就送给隔壁专门干大事的老哥了。比较陡，上来吧，哇开！你看嘛，你看，咱那边多人钓啊嘞。徐董满满当当的一看，这钓他来不这物件。这顿抓条。